我就知道你肯定渴了。这你别笑。就这么欺负人家狗狗，你看了吧？天天就欺负人家，你看压着人家，还得抱着人家脑袋。你看这哪有这么干的呀？天天欺负人家，把人小花欺负死了都。花是不是老欺负你啊？啊，是不是老欺负你啊？你看他天天欺负人家狗狗，这愁了，这愁了。下来啦，你下来吧啊，别老欺负人家了啊，下来吧，宝贝儿。你老欺负人小花干啥呀？拿过来。吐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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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吐了。Hey, boy, you ready for some of that? You ready for some of that? Hey! What? Alright. Woof.不是你谁家搞像我家这狗了？这家伙的，刚出来就动这德行了，这家伙的，像嘚着的。哎呀，你在睡觉呀？真不好意思啊。
不是，不是，不是。嘿，我操！你他妈神经病啊！吓老子一跳！滚，上一边玩去！那，你咋跑这快？